好，家人们，等到了马上天黑了，朋友来了帮忙拆空调了。看看媳妇气的，本来说不管了，结果还得管。现在他俩都不打枪，你看。是不是开过是吧？开我在睡觉。我中午看天亮睡觉了是吧？那。这都是琉璃，对，都是琉璃这种的。我的天！小王，你今儿忙到这吧？我都估计可能还得忙。就这都没忙完，都来这儿来了。生意真好。就黑了吃饭再弄个啥？再干会儿呢？喝点儿。喝啥不能喝？你又喝不过我，你。择日不如撞日啊！我那天给他喝嘞，一直站不住。回家有用吗？到家都不站了。到家都不站了。到家都站了，3分钟都没进去。看这看什么？转圈了。转。我的天！白天零下10来度嘞，黑了零下13、14度的。你问问咱爷，那个炉子好用吗？我问他，你找事儿呢是吧？他就问你炉子，问你炉子哪？暖和。咱爷挪屋里去了。他俩这冷的天，你知道屋一天那会有点冷。我自己感冒了，我知道你那屋里边肯定也得冷。你光盖了以后沉那个样的，这烧的呗。不如暖和，还能烧热水。这人活的就是享受的，你都多大年纪了？你都80了都快。你那些年伺候俺姥爷，你这还再不享受享受？你自己冷，你别叫奶奶跟你一块冷。买菜不舍得买，买水果啥的不舍得买，啥都不舍得。咱问问咱家人们，应不应该给爷爷奶奶安个取暖的炉子？人家该说了，不管他。爷爷主要是怕花钱，心疼俺。我跟你说，就咱河南人都不会享受的很。没办法。零下10几度的天气硬扛，扛一辈子。你看这下雪都3、4天了，这路上的雪看看，都是雪了。咱爷这一辈子，你想想，以前是受罪，伺候咱老爷那东西不放4季，不放年都不吃。会过日子，一点都不知道享受，这一辈子都不值。等我岁数大了，我也这样。你看俺娘俺爹俺哥给他安个炉子，人家天天在炉子杆上一坐都不离地方呢。那他不傻。他都不能就顶着寒冷，顶着寒冷他都下不去。他出去哪也真的冷，你看。不一吧？他到门得吊顶，他给人以那个门口来吊顶。对，门口那是吧？不也。我到门叫俺姨夫来，给他吊吊不看能。今年不吊了。今年咱也就是说今年不吊了。啊？飞蚊吃，我这说那空调的飞蚊吃玩意儿。那搁的眼就是飞蚊吃，要不然能找着我不？是的不？没毛病。我冻着耳朵都疼。得戴个护耳帽子吧？不要。冷了很，10几度呀！这帽子他戴不？戴着一会儿不冷不起了。一直挖红。那这我的经常我这。来这一趴都难过他们。你拖多长时间？啊？多长都难过。这样多得劲，比空调得劲。那比空调得劲这。俺当初俺买一个呢。你也买一个去。我哪得来？不要起来。哎，丫头，不要。接住，不来。接住，不来。
接住哎，不要接住吧。接住，我到明天再给那我图上。那给啥嘞？你不接我接住了哈。嘿，你今儿接不把我扑？爷，你看这多好！你下午你还发脾气，我这算整好了不是？啊，整好了。好，今儿回来都不冷了。那今儿也都不冷了，这长点柴。呀，咱也可以叫这个烧热壶都烧上了，你看。都准备好了。马上热水都热了都。看。这个空调也安好了，暖气也安好了，方便你们。就是下午办的事不小。烧热，你湿不湿？湿也管，湿点也中。你洗脚也管，等会儿俺颠走点管。这简直太方便了。方便，等会儿咱家也干一个去了。我采访咱姨，俺姨。看看下替我，还为我办事流泪，我太对不起我这孙子了。哎呦，你别这样说。想的我太不知道好歹了。哎呀，不是。我知道你对我好，你不想花那钱，干家挣钱不容易。我也有点是那个了。不是我不希望你哭着那小孩。你看，这暖气一装上，晚上这房间里边热气腾腾的，多好。这真暖和。这都是烫手。好，咱走吧。走吧。我带他去吃饭去。乖。又掏钱了，又掏钱。不要你拿钱。给他也给的钱，你别再要你这大钱了。我给他。有钱哟，走吧。不来。他愿意。吃多少？明天要找你报销。明天再要。拿着吧，叫咱别关注哈，你要有暖气。好，走吧。好，走吧。这也算完美收工。哎呀，这心里面舒服多了。走吧。走吧。